娘娘驾到。自打我进宫以来呀，这独得皇上恩宠，这后宫佳丽三千，皇上就天天宠我一人。于是我就劝皇上一定要雨露均沾，可皇上啊非是不听呢。皇上啊就宠我就宠我，你说叫为奴的情何以堪呀。开心吗？开心。笑。哇呀，姐姐在呢，给姐姐请安了。起来了。谢姐姐。谢谢。谢姐姐。妹妹，几日不见，有些憔悴呀。姐姐好眼力呢。这不嘛，昨夜晚上得皇上召见，批阅奏折，这一夜未眠呢，我这身体呀，是十分累呢。公公，你听他说什么呢？回娘娘，昨夜是老奴一直陪伴皇上，未曾见过这个。那就是前天晚上了。前天也是老奴陪伴。大前天。大前天也是我的。你都哪天没在？